此时火箭已经站在了悬崖边上，这一颗红球没有解到就要彻底输掉比赛。一库，二库，非常完美的给解开了，甚至红球的落点也没有丝毫漏球。塞尔比的表情顿时是大失所望，只能一脸委屈的看火箭。这杆斯诺克对火箭来说至关重要，台面上最高35分，火箭落后35分，火箭必须要在不被罚分的情况下。
三两下清理完了台面上最后的彩球，随着最后打进黑球，也是正式将比赛拖进了真黑大战。塞尔比率先开球，第一杆依旧是真黑常见的两边分打法，这个打法是最为稳妥基础的方式，不过要注意不能给露出翻带的机会。火箭直接去拼了杆翻带，可惜没能打进，不过黑球给留了一杆进攻的角度，这个角度还是很有难度的，赛大师能够打进吗？黑球晃带而出，更糟糕的是给火箭漏了一杆重弹，可以说是羊入虎口了。塞大师一脸的无奈的微笑，所有人都知道他已经没有希望了。火箭真不愧是中代之王，最后直接一击绝杀彻底拿下比赛。塞尔比看起来是一脸的生无可恋，七局比赛被火箭拿下了六局，之后想要翻盘就更难了。第一杆
翻了。就这样进攻与魔攻的加持助力严广涛拿下比赛，就此将比赛拖进决胜局。